么赵思、欧阳娜娜、Jennie 的鲨鱼夹发型复古慵懒，氛围感拉满，而你用鲨鱼夹三不散，还又搓又土，烦死了！今天教你三个超简单还好看的鲨鱼夹发型，让你轻轻松松成为氛围感美女。一、颅顶蓬松法，先把头发梳顺，右手拿鲨鱼夹夹住全部头发，接着把鲨鱼夹立起来，夹口向外，然后由内往外扣，最后把多余头发往外翻折，夹住颅顶，马上就饱满了。二、小巧可人法，先把左手食指横放在头发上，右手提起发尾，绕着向内翻，食指不要松。接着我们食指向内扭，把头发都卷进去，扭到发尾就剩一点点就 OK 了。然后我们用这种小的鲨鱼夹夹住这个关键位置，看看效果是不是超级精致。三、蹦迪都甩不掉扎法，把头发扎起来，在马尾的上方挖一个洞，然后把头发从下往上翻，千万不要全部扯出来哦。然后我们把小尾巴部分往上对折，然后夹起来就搞定啦。看完这期视频，是不是对鲨鱼夹又重新燃起了信心？姐妹们，快冲！